装置或引导人指示有序检票入场。进入观赏区域，请自觉配合现场工作人员检查，禁止携带危险品及其他危害公共安全的物品入场。凡有违反。
秋天悄然生发，在夏日炎炎的午后，庄稼的花蕾在辛辛苦苦的汗水下迎风怒放，爱情的花朵也在田间地头嫣然飘香。当阳光把稻谷晒成一片灿烂，爱情在初中的秋季里同样已经熟透，只等辛勤的收获。红梅映雪的时候，丰收的喜悦，爱情的甜美，在冬季的周庄如一坛新酿的米酒，可以开怀畅饮，尽情品尝，然后欣然陶醉。一份耕耘，一份收获，陆丽娘于是
Thank you.
Ha ha ha!